评定那个喘气的状况，病喘。所以这个在那个比如说冬天气喘已经发作的时候，也可以用这个地方热敷。哦，这个有些人会觉得。刚贴的时候会凉凉的，但是后来会越来越热，觉得很刺很辣的时候就可以撕掉，还是觉得还是要4到6个钟头，但是皮肤比较敏感的人可能要早一点，就是怕起水泡。刚刚是病喘嘛，那再来我们会选风门，风门大概就是大概在第2椎到第3椎中间的凹陷往外面，大概1.5寸，就是大概3公分的地方，对，这边。好，就凉凉的。凉凉的。对。风门穴其实就是风进出的门户，那所以这边也是一样可以热敷，所以廖医师贴的部位都可以平常气喘发作的时候热敷。对对，因为这个药本身它就是热性的药，然后所以说西洋气大法，我们冬天的时候啊，其实是要驱寒，然后夏天的时候的确是借由再来选的穴道，这个是肺腧，那也有人念肺俞，就是俞国华那个俞，对，那其实它是肺的枢纽。夏天的时候啊，我们之所以为什么夏天也要贴，夏天明明都没有发作嘛，可是不是讲吗？夏天治冬天的病，冬天治夏天的病。对，因为夏天的时候外界的阳气比较盛，这些药啊，如果说我们平常吃、平常贴，可能不会进到身体那么深处的地方，然后。趁夏天外界阳气很够的时候，再我们贴的是肾腧，然后大约在这个位置，因为气喘，我们刚刚有讲到说这个跟遗传很有关系嘛，跟体质也很有关系，然后所以很多其实都已经有肾气虚寒的问题，所以这边也要贴哦。有贴的穴道还都贴完了，多的对。最近他太太不在台湾，他要贴。对啊，今天才刚出国而已。然后我们还有一颗是在正面发功啊，正面不是释迦吗？正面贴哪里？哦，这点大哥的锁骨比较看不到，我们的骨架的关系，在锁骨的正中间这边有个凹，这个穴道叫天突。上大声。那这个穴道在气喘或者是咳嗽的时候都可以热敷按摩，都很有效，所以是贴在这个凹窝的地方。所以还是摸得到嘛。贴这样子蛮有型的，这样子。下次流行吗？下次项链直接换一颗那个热敷包在这里。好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就是西洋气大法。对，西洋气大法。充满阳气呢。对，应该。我们刚刚讲的这些穴道啊，在气喘发作的时候，基本上都可以热敷。急救的话，尤其是上面的，我们刚刚背上面的腰那个，可能效果比较不会那么快。然后再来一个就是膻中穴，膻中穴在哪里？直接要出来示范嘛，在我们先听在哪里？我要知道，在两乳的正中间。那欢迎，大概在哪里？示范一下，就是看它在哪里呢？它其实是念膻中，然后所以它是在袒胸露背的时候的人体的正中间。那我们就袒胸露背了。我等下就是手会被剁下来吗？不会。好，所以那个男生或女生如果没有胸女生如果没有胸部下垂的啊，基本上就是2个乳头的正中间，所以大概在这里。先告诉我们他2个乳头在哪里？大概这个位置。大概这个位置，那热敷，所以你的手指头如果冰冰的，有人冬天手指冰的很厉害，不要用手指头捂上去，等一下气喘的更厉害。哦，对，就是如果用热毛巾呢？热毛巾可以，好，或者是热敷包敷着会比较舒服。对。所以要按多久啊？其实可以按很热敷，你就一直贴着。那按多久？我们大概用拇指，然后在每6秒钟压一次。这边刚好是凹槽的一个地方吗？对，上面有胸骨，所以那边压下去会痛。会痛。那不要压到 OK 啦，轻轻的就好。对，不要太暴力，压戳进去。哦，这个位置大家学到了，谢谢师姐哈。接下来告诉你一件事情，这个事情要注意听。我们常常看到气喘会气管扩张剂，对，其实那个东西就有点像那种喷鼻子的那种面膜，那种用久了不好。也不是用久不好。其实我们像气喘在使用的药有2种，一种就是急救用的，它单纯的支气管扩张剂，对。另外一种是控制用的，它里面可能含有微量的一些类固醇，稳定我们，避免我们的气喘不要发作起来。对。但是我们现在就是其实很多父母就是
他愿意帮他带这个支气管扩张剂，让他带在身边，可是他不愿意去帮他好好的把气喘控制住，他觉得有带这个我就安了。好，其实这是一点错误的观念。对啊。第一个气喘你首重的还是第一个环境，环境只要我们远离过敏源，环境清洁这些做好。台湾比较容易过敏的，第一个尘螨，第二个蟑螂，霉菌，其实它这都跟环境清洁、动物的毛发，都跟我们环境清洁很有关系。再就是希望大家就家中的环境的湿度能够维持在它60%到60%之间，这是最舒适的。好，然后它温度在24到28之间，太热也不舒服，太冷像前阵子这个寒流来的时候，其实对他们的气管就是一个很大的伤害。是，然后再当然是药物的平常的控制是很重要，要不然大家以为说我带着这个我就安了，可这个其实还是有使用上面的一些限制。气管扩张剂的使用限制是什么？广告后告诉你。流年病符 Mix 居家煞气，小心加重病情。生肖属老鼠的，让你逢到年特别容易生。其实还是有使用上面的一些限制，就是说，如果说有没有说吸了这个缓解不下来的，有，真的有，所以你还是要注意。第一个有气喘人建议都不要独居了，因为有时候你真的喘不过气来的时候，你是需要送医的。你喷了这个，一般来讲我们会评估15到20分钟，你还是觉得很喘，还是再这样用的话，我们会再使用第二次。可在你使用第二次的时候，其实你就要准备可能要送医院了。如果到第3次你压不下来，是一定要到医院做氧气的一些治疗，再给一些吸入的药物跟打针。因为像我个朋友，他就是很常会用这个喷剂，可是他又有抽烟的习惯。那你知道气喘的人是千万不能抽烟的吧？是，他就会忍不住一抽烟之后，然后气喘一收缩，他就赶快喷那个扩张剂。那不是恶性循环？超夸张！然后呢，你就看到他烟点好之后，他就把那扩张剂拿在手上，就在准备，他就这样子，他就硬要抽2口，然后好诡异的人，一收缩有没有？对呀，好毒！我骗你，然后吓到我们，因为你知道抽烟就是一种放松嘛，对有些人来讲，像这种应该就尽量不要跟他联络，因为万一出事，我们就变关系人了。像私家那个朋友这样子滥用的话，它会产生抗药性。刚开始喷很有效，它再多喷个一段时间，它会没有效。所以他一天都要喷好几次。基本上跟你讲说，长时间都不控制，你已经把你肺部的肌肉训练得非常的强壮的时候，它一旦挛缩起来，它的空间肾、气道是很小的。它已经太壮了。对，已经太壮了，喷没有用。我刚刚演气管，大家看得出来哦，演戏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要这个抗气喘的药膳。好，这叫生姜桂枝羊肉汤。对，生姜。什么是桂枝？桂枝，我们一般有听过肉桂嘛？对，肉桂。那它是比较小枝的，你看它那个皮只有这样一点点，所以它没办法把皮刮下来做香料，就整枝拿来用。那这个是可以温经，可以活络我们身体的。那为什么要配羊肉呢？羊肉是属于温补的药，温补的肉类。那所以如果怕吃觉得有羊骚味的话，用其他的，用鸡肉还 OK，不要用鸭肉，可以用鸡肉取代。牛肉也可以 ，OK， 对，猪呢？你要帮人家问清楚啊，万一猪还 OK， 猪还 OK， 对，姜母鸭，姜母鸭，对，但是姜母鸭是因为它为了要治那个姜母太辣，对，因为这个是热的，对，那这个也是热的，那但是因为气喘的人其实就是身体里面有寒痰浮在身体里面，所以要吃温的东西驱赶，然后就这样子，大概的剂量是，大概其实一天喝2碗就够了。那肉要吃吗？肉要吃啊，肉要吃，肉是温的，所以这有一点点感冒的人也可以吃，不适合。对，感冒的人都不能。刚刚本来想跟大家分享，我有一次有点点小咳嗽，我就大家一起去吃个羊肉卤补一下，我回来咳到个不行，还有点病毒，过头，细菌那边也补到，对，细菌也撞起来了。对，我跟我问廖医师说，市售的羊肉卤可不可以？羊肉卤。市售羊肉卤，因为大部分里面都会放桂枝，所以其实有点接近。是。然后，但是羊肉卤一般没有姜，对，然后它不需要放盐，看个人啦。千万不要倒酱油啊。
好香啊，很好喝的。就是说，我们现在把羊肉准备好了，然后这个材料准备好了。首先我们是倒入热，就是1公升的水，1公升的清水，大概用5片姜母，然后用3钱的桂枝，然后这样子肉大概外面市售的那种1盒羊肉片，这样就够了。我们需要先把姜母跟这个桂枝先煮，要先煮，这个就先用冷水开始煮，然后煮到火滚的时候换切小火再煮15分钟，是要把它的药效再煮出来一点，对，然后这时候可以把这些东西捞掉，然后放羊肉下去，对，放羊肉就捞掉了。刚才我们讲这是3人份的分量，其实你也可以1个人吃。因为这个东西它不是它吃了以后也不会有害处嘛。对对，除了感冒的时候，对，生病的时候不要吃。生病对舒服的时候，就是有时候。所以你不错了哈。像比如说，像前一阵子寒流来啊，就可以煮这个，吃个来也可以嘛，对，在家里，对不对？好，这就是我们的生姜桂枝羊肉汤。那有空在家里煮一煮，然后但是呢，注意哈，就是对于呼吸道的疾病啊，千万不要掉以轻心。真正最好的方法，就是到医院看医生，好不好？不要乱服成药。所有的疾病都是早发现、早治疗就会早好，真的，好不好？但是呢，还是要祝大家都有一个健康快乐的日子，好不好？今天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混搭清洁剂马上送命。这个漂白水不要跟酸的，比如说刚刚提到的这种东西在一起误用，会产生致命的毒气，这个氯气马上中毒会死亡。这不是我不做家事。